Hello，大家好，我是汽车机械师沧海。今天我们大家在视频当中看到的，这是一台呢09款的速腾这款速腾呢是位小哥开的就是画面当中右后轮那位小哥这位小哥呢来到我们这里之后让我们给他更换机油、更换齿轮油因为它是手动挡的还要更换防冻液就是冷却液。这位小哥呢又明确的表示了机油、冷却液与齿轮油它都是自带的，都是在网络上自行购买的。但是呢，它没有这个机油的滤芯问我们加上一个机油滤芯再加上更换这3种油液我们的工费加这个机油滤芯拢共是多少钱？当时呢，我想了一下之后呢，我告诉他更换这3种油液加上这个机油的滤芯，我们拢共会收他100块。当时呢，这位小哥呢犹豫了一下之后就告诉我们更换吧。之后呢，我们就开始工作给这位小哥呢更换这3种油液其实说心里话在这位小哥呢来跟我说更换这3种油液的时候呢，我心里呢其实是特别的高兴最起码如果是用我的部件呢我还稍微呢能赚点钱但是后来又听小哥说这3种油液都是他自带的只用我们一个滤芯我心里呢其实还是有点抵触的毕竟呢都是一样的工作量如果用我的配件呢，我会多赚点钱不用我的配件呢，我只赚人工费的话其实我的心里呢确实是有点不甘心因为大家都知道我们现在的工费呢是特别的低但是后来想一想呢，也是没有办法这是大势所趋现在很多车主都是自行购买配件特别是换机油换防冻液，还有换齿轮油这些油液呢，车主完全可以自己在网上购买经常到我们这里来更换其实呢，我们是见怪不怪了。但是今天这位小哥令我没有想到的是3种油液他一起更换并且都是自己购买的以前呢，我们有单独更换机油或者齿轮油或者是防冻液的时候但是呢总有一些油液呢，车主呢要用到我们的油液这样呢我们就会增加点收入。但是今天呢，这位小哥呢，3种油液都是自己自带的只用我们一个机油滤芯像这种情况呢，我真的还是第一次遇到，所以说呢，我当时心里呢确实有了点想法，但是呢，后来呢马上就打消了这种想法确实是大势所趋今天说一下它这个更换这个防冻液与这个机油的更换呢，并不是很难，但是难就在哪里呢？难在这个变速箱油的更换这是一款手动挡的变速器它这个变速器呢，它有什么问题呢？就是在我们更换油的时候它的变速箱呢与驱动桥呢，它是一个整体的前驱动的一个手动挡变速器它下面的放油螺丝呢只有一个螺丝上面的加油螺丝呢也有一个螺丝，只有一个但是呢，等我们把这个驱动桥下面的放油螺丝把这个油拆下来，把这个油放掉之后我们发现这个变速箱里面那个油还有很多，就是残留了很多，放不出来没办法我们只能慢慢的放。为啥呢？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呢？就是因为它这个驱动桥与变速器虽然是一个整体，但是呢，它们之间呢有这个通油孔它这种变速箱这个通油孔非常的细，所以说呢，我们导致呢，我们把驱动桥的油放完之后变速箱里边的油还残留非常非常的多，所以说呢，就为了这一个变速器加油放油，我们耗费了大约半小时才把这个变速箱的油更换完毕正常情况下呢，半小时就是我们更换这3种油液拢共也用不到半小时
我们再说说这位车主朋友自行购买的冷却液与这个机油还有齿轮油。这位小哥呢购买的这款机油呢还是不错的它是一款威尔斯的相对牌子呢不是很大，但是这个油的质量呢是非常非常的不错当时呢我们打开这个桶盖之后发现里面的油呢非常的清澈气味呢也是非常的纯正据说呢是在网上260块钱购买的其次呢是这位小哥呢购买的齿轮油呢也是相当的不错叫什么来俏我也忘记了。但是这位小哥购买的这个防冻液这个质量确实不咋地咱们当时看出来这个防冻液质量确实不咋地，但是呢咱没跟这位小哥说，我们真的害怕人家误会我们给他推荐我们的产品。